大风外面的空中飞人在收那个绳子，你看他们这个多危险的工作，同样是工作，但是用生命来换。你看飘来飘去，其实有时候开个窗户了，开。曲子啊，够狠。你选一个节，那个快节的曲子，看个音乐。你架个架子在那儿吧，这就不用举了。给我个支架来。你发一个到群里边。啊。